观物如实，拒绝碎片认知。今天跟大家聊聊如何验证方法有效性的一个非常好用的数学工具。这个工具就是贝叶斯。这东西对您的决策，尤其是对检验新的方法的有效性，是一个必备的工具。它是方法的方法，不论是在经营上、战略上，亦或是销售策略上，以及交易工具的方法使用上，这是一个非常有用的量化检验工具。可以这么说，贝叶斯公式应该算最为实用的概率统计的方法论。这东西其实一点都不抽象，理解了之后非常好用。今天是一个对于数学内容的一个尝试，看看大家对于数学的一个感兴趣程度。如果大家对于数学感兴趣的话，请您点个赞，留个言，我会单独再开一个数学侦探社板块。周六呢，我就加更一个这个板块的栏目。我先大概说说贝叶斯概率统计的一个诞生背景。现代的概率统计理论离不开一个自有人类以来最古老的行当，这个行当就是博彩。到了现代，不论是赌场的博彩游戏的赔率问题，亦或是保险公司的险种的保费问题，实际上都离不开概率统计。概率统计这门学科到了如今，不夸张的说，是所有投机与博弈的必备工具。因为概率统计本身就诞生于博彩，至少博彩对于概率统计这个学科的发展拥有不可或缺的推动力。我先大体简单的说一下贝叶斯概率统计的特点。贝叶斯在概率论中提出了一个革命性的概念，叫做逆概率推理框架。其核心思想体现在1763年由贝叶斯的友人 Richard Price 为其整理发表的一作《论机会学说中的一个问题的解答》中。以后呢，有机会我会跟大家分享这本神作。先说说什么叫逆向概率，这也是横亘在学习贝叶斯概率统计理论需要跨越的第一个重要概念。贝叶斯最初试图解决就是逆向概率的这个问题，即通过已知结果反推原因的这个概率。我们把它场景化，这样可能大家更加容易理解。在一个医疗的诊断场景中，一个关于正向概率的问题是，如果一个人发烧了，他得的可能是流感还是普通感冒。而逆向概率的思路是，已知发烧这个结果，结合流感患者中的发烧的比例和普通感冒患者中的发烧比例，以及人群中流感和普通感冒的一个普遍性，就能算出这个人发烧时得流感的概率更高，还是得感冒的概率更高。再举一个垃圾邮件的一个过滤的一个例子。正向概率的问题是，如果一封邮件里面有免费这个词儿，它是垃圾邮件的概率有多大？而逆向概率的思路是结合垃圾邮件里面出现的免费的概率和正常邮件里面出现免费的这个概率，以及垃圾邮件占总体邮件的一个比例，就能判断出这封邮件是垃圾邮件的可能性有多高。垃圾邮件里出现的免费的这个词儿的概率和正常邮件中出现那个免费这个词儿的概率，这个叫拟然条件。而垃圾邮件占总邮件这个比例叫做先验概率。可能大家听到先验这个词儿是比较多的，尤其是在康德这个哲学当中，虽然都有先验这个语词，但是别跟康德这个先验搞混淆，它俩本质上的意义完全不同。康德的先验指的是一种人类的认识能力跟认识形式，而贝叶斯的先验条件本质上还是一个经验结论，或者是要统计结论，所以它是经验性的。这里区分一下，别混淆。贝叶斯的通用公式呢，它长这个样子。它的每个对应项的含义是这个，大家呢可以先看，我会每一个都做解释的。下面进入到详细解释这个公式的环节了。就举那个抠嗓子的例子例如武汉肺炎在人群中的发病率只有1/1000，这1/1000这个数据就是发病的先验概率 Prior。这就是在还没有看到任何数据之前，你对某件事会发生的主观或者是客观信念的一个强度。主观的信念强度，这个叫做拟然；客观的叫做概率条件。拟然是对无法穷尽或者是无法全部统计的数据的集合的一个估计。概率本身不是一个可以直接摸到的客观实体，而是一个关于世界的不确定性的描述。这就得说一下另一个学派，叫做频率学派。他把概率呢理解为，如果这件事能够重复无数次，概率呢就是重复过程中的长期的一个比例。但从理解上，我其实更赞成的是贝叶斯学派。概率是模态判断，是对于可能性的量化描述，因此它是具有很大的主观成
成分的，即使是掷骰子，也很难用抛到1的那一面的概率是1/6来固定，因为现实世界没有完美无缺的骰，更没有每次都能用100%完美的每次都能用相同的力度掷出骰子的人。这东西呢，就像牛顿力学里绝对光滑是一样的，所以我不认为现实世界拥有绝对客观的鲜艳概率，只能在具体场景、具体事件以及具体情形中具体分析，然后形成主观信念，并构建出对于事件发生可能性的量化。这就是我对于概率的一个理解。因此我认为称相信某事发生的概率比单独说这个事儿发生的概率更加准确，因为始终概率都是对不确定性的描述。贝叶斯学派就把概率当作我此刻对这件事儿发生的确信程度，因为在现实中我们只能收集有限的数据样本，因此任何概率估计都带着不确定性。这正是统计里边的置信与后验分布等概念存在的原因。换句话说，在调查之前你先有个底，这就是先验。看到数据后，用贝叶斯公式修正它，得到一个后验。你的信念随证据的不断更新，就会不断的改变或者是加强或者减弱。再给大家举一个抽奖的一个例子，好比说彩票的头等奖概率是100万分之一，这个100万分之一就是你在买彩票之前对你中奖这个先验判断。第二个要说的概念就是拟然，或者叫做拟然条件 likelihood， 意思是在某个具体的观察结果下，这个结果在不同的假设里出现的合拍程度。数学上常写成这个样 P 观察数假设。这个数学的表达含义是，如果某种假设是真的，那么看到眼前这条线索，你有多大概率确信你的观察。举个医学的例子啊，假设病人真的得了某个病，而医学检测的试纸呈阳性的概率呢是95%，这记作 P 呈阳性竖杠真的患病。这假设了真的患病这个条件与试纸呈阳性的需要观察这个情形，并假设真的患病为结果，逆推呈现阳性这两个事件的关系。假设病人没得病，试纸依旧误报阳性的概率呢，那就是 5%， 这就是 P 阳性竖杠没患病。我多举几个例子方便大家理解。还有就是像抽奖啊，还讲抽奖，假设呢你中了2等奖，开奖公告里你的票号在2等奖的名单里，这两个组合呢在一起就记作 P 在名单里啊竖杠中了奖，它的概率是多少？100%。假设你没中奖，而系统呢却误把你列入了名单，这个概率好比是0啊，记作就是在名单里竖杠没中奖等于0。再来说说后验概率啊 posterior， 意思就是在看到新证据之后重新计算出来更精确的相信程度，是相信程度。公式里就是 P 假设竖杠观察等于 P 观察竖杠假设乘以 P 假设再除以 P 观察。这说简单点，就是拿到新的线索之后，你脑子里的相信程度更新了。举例，还拿医学这个检测来举例吧。好比说，先验概率，一个病的患病率是 0.1%， 记作 P 患病等于 0.001， 也可以说是 PA 等于 0.001。在 PB 的观察中，也就是拟然条件中，一次检测阳性即患病且被测出阳性的概率是 95%， 相对于未患病却误报的概率呢，就是 5%。那么在大街上随机拉一个人去检验，其结果是患病且是阳性的概率有多高？虽然这么干的特别有病，但是风控这几年中共这帮傻逼不都是这么干的吗？代入贝叶斯公式检验就长这个样子。这里我解释一下这个公式，这个分子就是阳性且患病的频次，而分母呢就是全部样本数据，即全部样本频次是阳性的患病的与阳性没患病人数的一个频次之和。因此分母就会出现2种情况，就是阳性且患病，第二个就是阳性未患病。那么这就是阳性且患病的后验概率的一个计算过程。只有多少？只有 0.0187， 更新后你只有 1.9% 的概率就是真的阳了且患病，远低于很多人那个直觉阳性等于肯定有病的这个直觉。所以疫情的检验手段通过贝叶斯检验之后就能得出一个结论，就是3年的排队抠嗓子完全是在做一个看似有效但实则狗嘚用都没有的行为。除了让习近平家族发国难财以外，我实在想不出来这么干的理由还有什么。如果还有的话，可能就是对于社会的一个压力测试了。那么我们复习一下上述概念，先验概率就是事前的一个底数，拟然就是对假设观察表现的一个解释力，后验概率是事后更新的相信程度。把三者连起来就是有了底有了线索计算一遍的全过程。一句话描述贝叶斯公式，就是当你看到事件 B 的时候，逆推出 A 出现的概率的置信程度有多高这个问题。例如当听到一个人正在说通商宽衣，问这个人有多大概率是个傻逼，
这个条件就是说通商宽一和这个人是傻逼这两个独立判断的联系。那么它两个条件就是 A 是说通商宽一和这个人是傻逼的一个后因概率。贝叶斯就是计算这个东西的。再详细的把贝叶斯的公式呢跟大家用直观且易懂的方式描述一遍，以及描述一下贝叶斯公式是怎么推出来的。在这里 A、B 为任意两个事件或者是命题，记作 PA 跟 PB 为它们的一个先验概率， PA 竖杠 B 跟 P 竖杠 A 为拟然条件，等式的左边是后验概率， PA 竖杠 B 的含义就是在已知事件 B 发生之后，事件 A 发生的最新的后验概率。这里边的一个主体逻辑就是我们先观察到证据 B， 并根据 B 的出现更新对 A 事件成立的一个信心。贝叶斯公式告诉我们如何把旧的信心，也就是先验概率，或者说在事件 B 出现之前发生 A 的概率，结合新的证据，也就是事件 B 出现之后得到的新的信心，也就是后验概率。这就是为什么它可以检验我们在方法改进后进行方法有效性检验的一个逻辑原理，不再是那种我感觉、我认为、我觉得，而是实实在在的通过数据集让你相信程度变得可量化、可计算，并建立应该相信到什么程度的这个标准。好，我继续说等式的右边呢是基本的一个推导过程，拟然条件记作一个 PB 竖杠 A， 它的意义是如果假设 A 成立，那么观察到证据 B 的可能性或者是频次有多大，那么我们就要先看数据集合中有多少个生病的人真正呈现了阳性。好比说100个生病的95个呈阳性，那么我们就可以说 PB 竖杠 A 是 95%， 这是在样本 A 中查看 B 出现的频次，也就是 A 的含 B 量。我们从100次的事件 A 中看到了95次的 B 那么 B 出现的频次越高，证明假设越能解释证据，其可信度呢也就是越高的。它的作用是给出我们对 A 的起点偏好，避免完全由一次证据左右的一个过程。这就可以进入到贝叶斯公式的一个原始公式的推导过程了。先看这两个公式，为了方便大家理解这个公式呢，我举一个扑克牌的一个例子，大家就能更加清晰。在一副扑克牌中，我拿到黑桃 K 的概率有多大？事件 A 是抽到 K 的概率，事件 B 呢是我抽到黑桃的概率。那么记作 PA 的先验概率是多少？一副扑克牌52张4张老 K， 那就是1/13，对吧？ PB 的先验概率是多少？一副扑克牌13张黑桃，那么也就是1/4，对吧？那么 PA 竖杠 B 一个拟然条件的含义是什么？在13张黑桃中有多少老 K， 对吧？这个拟然条件的是多少呢？是1/13。而 PB 的先验概率是多少？是1/4。那么两个数的乘积就是什么？就是在总的一副扑克牌中得到黑桃 K 的概率，也就是1/13乘以1/4，即52%。在等式2中 PB 竖杠 A 的条件概率是多少呢？已知4张牌，一张是黑桃，那么就是1/4。PA 的先验概率是多少？是1/13，两个相乘还是52%。所以1与2应该是怎么样的？1与2是完全相等的，就会得到一个等式，就是这个等式。那么计算在条件 B 下 A 发生的概率，也就是 PAB， 怎么计算？把 PB 移项到等式右侧，就变成什么？贝叶斯的原始公式。来，我们再次整理一下贝叶斯公式的推导过程。首先分别确立先验概率 PA 与 PB。先验概率是计算两个独立事件各自在同一个样本中的取值，就像老 K 在一副扑克牌中的比率与黑桃在一副扑克牌中的一个比率，他们两个要在同一个样本集合当中，如果是横跨样本集合了，那就变得无法计算了这个计算就变得毫无意义。因此必须针对的是同一样本或者是同一数据集，然后确定条件概率。严谨一点呢，就称为拟然。这个过程呢，就是确定事件 B 中 A 的频次，或者是事件 A 中 B 的频次。无论确立了哪个，结合先验概率就能相互推出。因为贝叶斯公式的原始公式的数学性质所决定的，因为等式两边相等嘛，只要有一个拟然条件，另外一个拟然条件呢就可以变得计算了。用的就是这个原理。因为这些条件本来是通过什么来计算的？就是计算 PA 跟 B 的并集嘛，得到等式两边相等而来的嘛。等式只是进行了一项处理，后边呢大家可以就自由切换了。而更加基础的是什么？是大家对于事件的抽象
这才是更加重要的，因为任何贝叶斯公式是在了解了事件与其背后的意义之后，贝叶斯公式才会变得有意义。现实世界的事件与意义远比扑克牌复杂得多，这个就是哲学问题。所以文理根本就没有严格意义上的区分，因为理解事件意义这个事儿，任何数学本身是无法赋予的，而是人的主观思维的问题。这关系到如何设置初始条件的这个问题。你的初始条件设置的越深刻，那么整个贝叶斯给予的反馈呢就会越好。贝叶斯可以量化我们看待世界的角度，但不提供看待世界的角度。好了，今天呢我先跟大家憋到这里。如果大家喜欢我们节目呢，请点击下小铃铛，我们下期节目再见。